哎，又没打上，哎，再来一下，等一会儿让郭比比一下，哎，他给你甩伊犁河去了。甩那边就是伊犁河啊。试一下，你看啊，两种抛竿方式，先给你大概讲一下啊，要靠你手腕的这个寸劲儿把它甩出去。收的时候，单尖子要稍稍挑逗它，好像突然间感觉线一下被拽走了。哦，可以啊，对，哇！回来，好，摇一下，好 ，OK， 哦，没问题，刺激，够刺激，刚就在这个位置中的。算了，我们要享受的是这个乐趣，而不是能不能钓上鱼。任哥是个导游，所以他对这些都特别熟悉。是不是钓不上鱼就没东西吃了？任哥，多大点事，稍等。你哈哈哈哈哈啥你？本来你过来钓鱼的，你过来哈哈哈。我热的不行了，我要中暑了。女朋友钓分手了，女朋友不让钓鱼，已经分手了。跟小哥说什么来着？他说女朋友都钓没了，收竿了，还回了，电话打爆了，都分手了。我去，直接钓上了。妈呀！感觉一下啊，郭 baby。可以。哇塞，我发现有着落了耶！这刚钓那个鱼嘛，怎么弄这个？拨上点玉米叶子。今天郭 baby 钓鱼没钓上啊？我钓上了，是没到，他跑了而已。好厉害！啊，不是这样的吗？啊，对，只不过我撇了半天我都没撇掉。看这个家伙，这条鱼，咱们跟这个荷叶一起，这是苞米，就当它是荷叶。辣椒丝，对，这个要放辣椒丝，这个这样新疆就得放这个，因为我们不放咸盐嘛，肚子里面就把这个一放。我拌面吃的被你们这样子了，真是的。拌面，我们现在要烤。看这个油，刚好就让这个苞米叶子给它包住了。这个大，就让它出来了。直接就放，等上一会儿把它翻一下。好了吗，任哥？没有，把它翻一下。那边烤的差不多了，再换个面，再烤一下。这条鱼基本上好了，完了等一会儿尝一下咸淡。怎么样？有没有吃鱼？辣椒丝的味道全都融到鱼肉里面。哦，可以，对吧？哇，对吧？哇，哦，太香了，焦而不嫩，对吧？这个原有的辣子味道就足够了。拿那个带酱的。哇，谢谢任哥，哈。刚好吧，因为就吃这样的。这个辣椒酱里面自带咸味，所以说就不要再加盐了。哎，就吃这样的，有感觉吧？像我们这些玩路亚的，就是专门吃就吃我们自己钓起来的。这个辣椒酱可以啊，可以吧？味道香啊！我们烤鱼全靠这些酱，因为你很简单嘛，你看就抹一下酱，对不对？关键这个辣皮子感觉肉特别厚，对，肉辣皮子那种，吃起来口感特别棒。就是。哎，看，这肚子上鱼油那块儿，看到吗？肚子带着鱼油那块儿，这个绝对，我跟你说，这一口升天，我跟你讲。来点吗？来，你吃，快，给你吃，快来嘛！我拍了我。哎呀，你吃前半段，我吃后半段，快来！
不好意思，一人一半的说好的。受不了你。那块是鱼肚子，带着鱼油。我觉得这鱼好吃。下次我妈来给我妈搞2条鲈鱼。这里是家乡，是我们爷爷生活的地方。你难道不知道吗？这里是新疆，岁月荒凉，花果飘香。神仙，这口神仙，人间美味。是我们爷爷生活的地方。应该把那酱油都弄好。我要把好吃的留到最后。你的意思酱米更好吃吧？不好吃。今天吃饱了就要钓鱼。哎呀，我想回家睡觉。今天解馋了吧？那我们吃吧。吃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